嗨，大家好。每次从这个祈福大道这边骑行啊，会看到好几辆房车啊停在路边。看看这些牌子啊，好像并不是广州市的车牌，有些都是从北方啊遥远的地方开过来的，可能这边有他们的亲戚吧。祈福新村呢足够大啊，马路足够宽。你想现在骑行的这条祈福大道啊，如果按照市政的路来算的话，如果去掉两边停车的这些车位啊，应该单行4、5车道吧。所以作为一个屋村里面的一条主干道啊，当年确实留下了足够的空间，使得现在呢停车位日趋紧张的时候啊，就可以利用这些马路的两边相对来讲还比较空余的地方啊来停车。所以呢这条路啊到了晚上的时候啊，两边车都停得满满的啊，甚至有时候你看像有些车都停多了一排啊，因为晚上可能回来的时候实在找不到位置停。结果呢我看有些车上啊，因为停的不对的位置会挡路，会有安全因素，就会被贴上一张红色的警告的贴纸啊。说不上是一种惩罚，应该说是一种提醒。因为作为屋村的保安呢，他也并没有什么执法权呢，只是呢被贴一张条啊，普通来讲的话都会有一些觉得过意不去啊。确实呢是自己违反了停车的规定。其实我在想啊，晚上很晚的回来找不到位置停在那些虽然不阻挡别人的出行啊，但是呢有安全隐患的地方呢，那也实属无奈啊。但是到了第二天的时候呢，无论如何就应该早早起来把车移动到一个合适的位置。但是很奇怪，有时候我到了下午的时候，还照样看见那些车停在一个很显眼的阻挡这些来来往往车辆的这样的地方啊。这边呢，到了祈福大道的尽头啊，这边已经围蔽了好久了，在做一个什么工程啊？原来是应该祈福新村一个交通设施啊，公交首末班一站服务设施楼。大概半年以前啊，祈福新村市广路地铁站开通，然后呢，地铁站的上盖呢就是祈福新村新的交通中心，那边呢就不仅是村内村外的巴士的接驳站，更是连上了地铁，还有很多条啊番禺区内甚至到广州市的公交的巴士。
然后呢，兵分会门前的其实也没用了多少年的一个巴士中心呢，就控制下来。相信呢，作为一块沿街的商业用地，是不可能让它就这样浪费在那里。相信已经在做某一些商业用途的规划。另外呢，祈福新村村外的巴士系统其实已经停运，由中旅巴士来接手。虽然对于祈福的村民来讲出行并没有受到太多的影响，尤其是去市内的那些工作场所、商业中心地带，基本上呢还是可以像以前一样利用中旅巴士来出行。问题呢是原本用于村外运行的那么多的旧的巴士要存放在何处那目前来讲的话呢，很多不用的巴士就停在刚刚停止使用的兵分会门前的巴士中心。但是呢，我相信那块宝地肯定也是要很快用于商业开发，不可能让它长久的闲置下去所以呢，我相信刚刚我们在祈福大道尽头的那一块空地，正在建设一个村内巴士的走末班车这么一个小中心。会不会把这个场地都整理一番不仅是一个村内巴士的一个终点站，是不是也会把这块地方呢作为巴士的停放和司机们休息的场所？这个当然只是一个猜测因为每天在村内骑行当中呢，经常会发现一些新的事物村内的某些设施呢，又在做某些调整，又有哪些新的设施呢，正在建设过程当中甚至有时候小到一片绿化带的改建。只要你仔细观察你在骑行的路上都会发现有些新的变化。所以呢，自从骑行以后对祈福村内的一些细微的变化呢，就有了更多的感知，会发现呢一些新的气象。正是那些新的气象给人带来的新鲜感，从而呢又增加了骑行的乐趣使得在一圈一圈的村内骑行过程当中呢，不会因为疲惫而想放弃骑行。虽然说呢，现在已经到了8月的下旬从季节上来讲呢，早已入秋，但是广州呢还一如既往的保持着它夏天的模样。今天来看到上海的朋友呢，在朋友圈里面发的一张照片，是对着他的车内的仪表盘拍摄的，特地呢拿一个红笔画了一个圈，指向接近43度的室外的气温朋友圈的标题呢就一个字，一个打惊叹号的热字。其实呢，上海虽然创了几十年的高温的记录但是并非全国最热的因为前阵子说呢，像武汉等等这些地方呢，已经热到了45度。那可以想象那种烤炉是一个什么感觉。而且最近又听说，远在天府之国的成都因为高温可能耗电太大结果采取了限电的措施，也就是说有些街区呢不得不拉闸限电结果呢就影响到相当一部分的居民在这么酷暑的天气底下，失去了在空调房间里面避暑的最后的手段自然是一片的叫苦连天声酷暑尚可忍受但是断电呢，那就是要了人的命。我记得很多年以前就因为天气的变化，尤其是那些原本处于北方地区突然出现的高温天气，
使得一些气象学家还有一些有识之士呢，就提醒大家说，地球啊有可能进入了一个温暖化的周期。这样的周期的话呢，就有可能会影响到地球的生态。最直截了当的影响就是生活在地球上的生物，其中当然也包括人类啊。但实际上呢，对那些很难适应、没有办法找到一个室内的空间啊，看空调纳凉的动物们呢，更是一种悲剧。但是呢，过了一些年以后啊，天气并没有像一些人提醒的那样往一个方向发展，甚至呢，某一些年呢，又出现了严寒的天气啊。所以呢，这个世论就会觉得某些专家杞人忧天啊。这些气候呢，温暖化远没有想象的或者专家们说的那么严重，其实也就是在一个大的一个循环当中的一个环节，大概率呢，过一阵子它就又回到了正常的一种轨道上来。虽然大家都希望如此，但是呢，今年啊，其实前几年都有这样的类似的天气，只不过呢，今年特别的严重。就这种酷暑天气啊，不但已经让人的这种皮肤的感知已经到了无法忍受的地步，而且江河大地啊也做出了超乎人想象的反应。最近啊，网络上各种媒体上出现的长江水断流，像武汉啊、长江都见底了，人都可以走到河底行走了。另外呢，号称中国最大的淡水湖泊鄱阳湖几乎已经干涸，露出湖底的鄱阳湖啊，不但可以随处踏足啊，河床上啊、湖底到处都是被晒干的鱼儿。对于这些离不开水的生物来讲啊，祸从天降，悲剧降临，差不多就会遭遇灭顶之灾啊。那可以想象，即便是到了因为雨水啊又涨满这些湖泊的时候，这些生物啊数量种群都会大幅的减少。如果要让自然的力量来达到一个恢复的程度啊，相信少则几年，多则几十年。前些天呢，在网上也还看到啊，川渝地区很多养殖户啊，就是利用水塘来养鱼的那些从事养殖专业的农民们呢，叫苦连天。因为突然遭受的停电啊，使得这些输送氧气的水泵啊无法工作，造成了大量的塘鱼，就池塘里头的那些鱼儿呢，都因为缺氧窒息而死。看到浮在水面上的一大片的这些死鱼啊，这些农民欲哭无泪啊。即便是我们作为一个老百姓啊，旁观者看了以后也不禁动容。一年的收成可能就此化为泡影，而且呢，可能前期投入的那些资金也会打水漂。总之呢，损失惨重啊。所以这些天气的因素，再加上啊能源价格的高企，使得那些发电的企业啊，也唯有通过不断的提价才能够维持它的运转，甚至呢有时候不得不拉闸限电啊，就造成了工业和民生的更多的痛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时候啊，日益膨胀的世界的人口和这些人口对于美好生活的向往，追求更快更大的发展和地球资源的日渐枯竭，由此呢产生了争夺能源，甚至会引起地域乃至世界性的利益的冲突，从而呢有反作用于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每一个人以及其他的生物。所以呢，人类的高速的发展、文明的进化，对于这个地球来说啊，更或者呢，对于住在这个地球上的包括人在内的生物而言，到底是一个文明的进步啊，还是加速自我毁灭的过程？而出于人类本身逐利的天性啊，自私的基因，恐怕对于未来难以感到乐观。
作为普通的营头百姓啊，其实感知到这样的变化啊，比那些麻木不仁的人群会有更多的痛苦，甚至会产生更多的焦虑。因为呢，其实谁也没有办法阻挡这种变化的发生和发展，也不知道它的最终的变化那个结局会是怎样。但是有一点应该是肯定的，就是这种变化还要经过很多次的循环，还会延续很长的时间，起码在我们的有生之年看不到最恶劣的结果。也许将来某一天呢，会有某种的突变，说不定呢，人突然变得聪明起来，想到了什么好的办法来克制自身的贪婪，并且呢，拥有了某种新的技术来改变这个世界温暖化的进程。最后，全世界都达成一致的理念，宁可延缓发展，也要保证我们人类赖以生存、生活，可能还有千万年的这个地球的安全。那我们呢，也只能是阿弥陀佛啊，但愿如此了。今天在艳阳底下骑行，除了再一次试一下昨天修好的单车的车把的稳定性和安全性之外也对最近全国各地异常的高温天气对人的影响聊发一些议论，也就是骑行慢聊而已好，我们现在骑行回家，赶紧洗澡，尽快让自己凉快。趁着我们大广州地区今年还没有出现停电的现象我们还可以通过躲在空调房里纳凉来对抗这个外面的酷暑天气尽快的熬过这个炎热的季节。那我们就聊到这边吧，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拜拜。